咋了，妈？我说这谁给我放到冰箱里头的？我呗！你买这个豆皮都放椅子上3天了，再不放冰箱里都坏了。你咋这么贱呢？你给我好好看看，这是豆皮吗？这是我的打底裤，我找了快3天了，你又给我放冰箱了，你是不是有病吧？测试一下儿子的安全意识。哎，小朋友，你妈妈让我接你放学。谁说我要放学的？哎，现在不是放学时间吗？不好意思，我迟到了，我现在要去上学。那要不我开车送你上学吧？车在哪里？啊，在那里。车太破，丢脸。我车上还有好多好吃的哦。奶茶有吗？有啊。不好意思，我奶茶过敏。辣条有吗？有啊有啊。不好意思，我不吃了。巧克力有吗？没有。哎呀，我就喜欢吃巧克力。哎呀，你这小朋友怎么这么难搞的？哦，不好意思，要不要我请你吃饭，赔礼道歉？哟，你还能请我吃饭呢？吃牢饭。哎，我钥匙忘了带，你回家给我找下钥匙。好的。妈妈没找着。不可能呀，要不你去抽屉找一下。好的。在抽屉里，然后呢？哦，我知道了。妈妈，你看看，在抽屉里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说在抽屉里边嘛。你干嘛拍我？我让你拍在手机里干嘛？我要钥匙，我要钥匙，开车呀！哎，等一下。把这1000块钱交给你爸，让你爸交下物业费。这有1000吗？你叔叔别等会冤枉我。这怎么可能没有1000呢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哎，你别笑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再数一下。哎，等一下，这10块钱给你当做零花钱。谢谢妈妈。哎，妈妈，红包！哎，真是红包。这么多钱！陷阱，一定是陷阱！哎呦我的妈！红包呢？那是陷阱！什么陷阱啊？我去看看。那么多钱，不行，陷阱，肯定是陷阱。妈妈，你说的怎么样？陷阱，肯定是陷阱。走走走，赶紧走。等一下，我还得去买个玩具车呢。不行，我还是想捡。大货，明知道那是陷阱，还想去捡？走走走。等一下，又干嘛？我感觉能不能浪费吧？有道理。要不这样吧，你帮我看着，我去捡。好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你躲在被子里干嘛呀？我读书啊。真棒，那你继续啊。我大！你怎么就考了个36分？上个小学有什么难的？你看看妈妈，你
我拿，你拿不了，你拿不了。你让你妈拿，你拿不了。你看，你爸爸让我拿吧。哎呦我的妈！糟了，7点60了，又要迟到了。糟了，我钥匙忘记拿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书包呢？书包。哎呀，鞋怎么穿错了？哎呦，鞋。哎呀，门好像忘记关了。哎呦，我这脑子！晚了，真的晚了。哎呀，手机忘记带了。手机。哎呦，我包忘记拿了。你看我这脑子。妈妈，今天是周末。你怎么不早说啊？你也没问我呀。又在吃垃圾食品，没收。等一下，面包能不能吃？面包能吃。是不是要多吃蔬菜？是啊。那鸡肉能吃吗？鸡肉也能吃。那不就行了吗？好。洪世成，你给我过来。今天考试考了多少分？9分。多少分？我说的是9分。19分。不是的，是9分。29分。你是不是听不懂我说的话？其实是9分。79分呢？99分。99分，这么厉害！走，妈妈带你去吃好吃的。哎，喂，哦，好。有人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抖什么？没事。你别笑。都吃饭了。怎么了？这是？你睡觉怎么还抖啊？我睡不着。有人。你要是能考进班级前10，暑假我就带你去游乐园。妈妈，我考了第8名，快带我去游乐场。暑假真是弯道超车的好机会，只要你暑假好好上补习班，暑假结束前我肯定带你去游乐园。妈妈，我补习班上完了，现在可以带我去游乐园了吗？我得先看看你补习班上的有没有用。你下个学期要是能考进前3名，我保证带你去游乐园。妈妈，我考了第1名，现在可以带我去游乐园了吗？你现在可是第1名了，不能老想着玩，否则别人就抄上来了。妈，过年我不回家了，实习期得好好表现，明年再回来看你。妈，今年我也不回家过年了。怎么了？你实习期不是过了吗？放假才是弯道超车的好机会，趁别人休息，我得好好加班，这样才有机会升职。我明年肯定回来。可是……好了，我要忙了，先挂了啊。你不是说好今年回来看我的吗？对不起啊，妈，公司有个紧急项目，我过年又回不来了是吧？你放心，我明年……没事，我已经习惯了。高高的青山上，萱草花开放，采一朵送给我小小的姑娘。你在这里好好的躺着，下午放学回来和爸爸一起给你做好吃的。有人。大饼吃完了，只吃馒头。哎呦我的妈！记得多喝水啊。
手的话，就尿不湿。你听清楚了没？还是再给你一个吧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呀，哥哥，你为什么撞我？明明是你撞我，怎么还冤枉上我了？我不管，车子都给我撞坏了，这该怎么办？哎，你这个小孩怎么不讲道理啊？这谁家的小孩呀？怎么这么没素质啊？刚才的事情我都看到了，小年纪不会想碰瓷儿吧？但我车子都坏了，我回家该怎么交代啊？哎呀，行，那你说怎么办吧？我赶时间呢。那你赔我500块吧。怎么要赔那么多钱啊？我也没那么多钱啊。不行，今天没钱就别想走。那怎么办啊？帅哥，我看你也不容易，这样吧，我来给你赔。小朋友，我给你100块钱，再帮你把车修了，你看行吗？那也行。我看你这个学呀，也是白上了。哎，我钱包呢？钱包呢？那你得问他啊。哥哥，拿出来吧。姐姐，这是你的吗？是啊，这……姐姐，你还不明白吗？刚才你在走路的时候，你的钱包早就被人偷了，我怕他走了，所以我才故意这样做的。啊，原来是这样啊！那姐姐错怪你了，不好意思啊，小朋友。没关系，出门在外一定要保护好自己的随身物品。虽然我经常被误会，但是我依然会选择善良。你是落在我世界里的一束光，我是小陈哥，喜欢我记得关注我哟。快点开车，别给我耍花样！不好，是求救信号。好的，马上。车上有人吗？把车门打开。这个姐姐有危险，我得救她。姐姐，后面的轮胎没气了，你这样开车是很危险的。不会吧？我刚刚上车的时候已经检查过了。真的，叔叔，我又不认识你们，我骗你们干什么？让我出去看看吧。姐姐，快开车！好。停车！哎呀！姐姐，刚才好危险啊！小朋友，刚刚谢谢你哦。小朋友，你渴了吧？姐姐这里有水。谢谢姐姐。姐姐，我家就在前面的小区，你快送我回家吧。好的，小朋友。姐姐，这条路不对吧？啊，我走的是近路，这条路我熟。我在车上。你把车牌号发给我，我去接你。好的，我给你发过去了。你把手机定位打开，别到时候我找不到你。好的，没问题。路上注意安全啊！一会见。爸爸，再见。哎，志晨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妈妈，我刚才在路上救了个姐姐，但是姐姐车上放着绳子和棍子，她给我的水有明显打开过的痕迹。哎，你就别胡思乱想了，哪有那么多坏人？妈妈，我们还是赶紧报警吧。这无凭无据的，怎么报警呀？就凭这个，你看下这车牌，明显有胶带改过。还真是。喂，是110吗？警察问你有没有看清他的模样？赶紧拍照发过去。我是小陈哥，喜欢我记得关注我哟。你自己在家吧，我们走了。你们干嘛去啊？还干嘛？我好不容易放个假，你俩天天在吵架，家庭再好关系差，我是实在看不下。你妈啥样还用说？抱个手机不萝卜，老公一叫她还嫌烦，吃完饭她还不洗碗。对，我妈缺点是不少，但你让着她点好不好？儿子，别给他讲道理了，我现在就带你去你外婆家激励你一下，自己在家好好反省吧。儿子，咱们走。走你的吧！爸，我想听听了，让他去外婆家好好反省一下吧。当儿
儿子写完作业想玩手机时，提前更改密码，我看你怎么玩。一个密码还想难倒我？妈妈，老师让你把群里的作业打印下，不能让他看到密码。接下来就让你看看什么叫千里眼。哇，一共有5个数字，肯定是有个数字是重复的。哎，这个数字明显就很大，所以它肯定是按了2次。1好3、5、8，它们之间到底有什么关系呢？有了，它们就是黄金3个数列。8、5、3、2、1、1，超过了。来，打印好了。谢谢喽。8、5、3、2、1。听说耳朵上面涂洗洁精可以防止被揪耳朵，我也来试试。哇，好怀耶，真的揪不住了。妈妈，我考试考了0分。你说什么？你考试考了多少分？我问你话呢。刚才忘涂左耳朵了。再试一次。妈妈，老师让你明天去办公室喝茶。什么？你又在学校调皮捣蛋了？你欠揍是不是？老师说你上课在玩什么东西？你是不是带玩具去学校了？我是忘在这里，你自己检查。这也太重了，笔袋没问题，书没问题。你把这些东西拿到学校里干嘛？写作业啊。这怎么写作业啊？那这个扳手总不可能。那这个老虎钳呢？也是用来写字的吗？我糖吃多了，这6颗蛀牙，我决定拿它拔掉。你看，哎呦我的妈！钱，啥钱啊？咦，哎，不能接，丢钱的人肯定很着急。这样，你先在这里守着，我到旁边去找下失主。8。哎呦我的妈！不等了。走，儿子，咱们再换个地方。好嘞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儿子说他把足球踢树上了，这可怎么办啊？那你不会拿鞋扔吗？哎呦我的妈！你鞋呢？这你都没扔下来，看我的！我再试一次。你还是太天真了吧？还是得看我。儿子说他被车撞了。你没事吧？撞到哪里了？撞到脚了。你别碰，疼！快帮我请1天假吧。等会帮你请假。你看他撞到你的人没有？没有。那你看他撞到你的车没有啊？在这里。哎呦我的妈！快帮我请假吧。看看我儿子耳朵有多灵敏。什么声音？应该没被发现。你是不是在吃薯片？没有啊。我不会听错的，就是薯片。来，你吃吧。难道我听错了？你在喝可乐对不对？这声音绝对没错。啤酒，你喝吗？难道我又听错了？终于可以吃了。妈妈，你在干什么呢？哎呦我的妈！飞塔月还不如捉鱼。哎，好的，张老师，我回头好好辅导多多哈。咋了，小芳？哎，姐，你家志成学习这么好，你咋辅导的？
我家姑娘3年级了，英语我也不懂，咋办呢？背塔学还不如双语。这么强的不行，那也得把你绑起来。糟糕，这下麻烦了，我得好好想想办法。臭小子，还敢抱怨不想活了是吧？还有我的照片，杀了也没用。哎，妈妈你来了！哎，别跑！哎，志成呢？糟了，志成遇到危险了！这下跑不掉了吧？看来不给你点苦头吃的是不行了啊！叔叔，你给我留条生路吧，你给自己留条生路。生路？当初我儿子生病没钱看病的时候，也没人给我生路啊！把你卖了，我就有钱了。叔叔，我知道你肯定是遇到什么困难了。这是我存的，虽然不多，你拿去做点小生意吧，我相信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你放心，我不会报警的。你对我下手，就等于给自己判了死刑，值得吗？我来这个世界让你长成了，我认了。叔叔，你还年轻，去找份正经的工作吧。你的温柔如此的张扬，也让我如愿以偿。喜欢我记得关注我哟。谁让你做家务的？拿过来吧，我来扫。看什么看？快去打游戏去！哎呦我的妈！妈，我去上学了。等一下，谁让你去上学的？书包给我，我替你去上。要是我回来发现你手机还有电，以后你就别想去上学了。妈，我下次不敢动车。你不要跟我解释，这一点够谁吃的呀？给你1分钟时间，把这些零食给我吃完。傻笑什么呢？当我有个听不懂反话的儿子，妈妈，垃圾桶放哪里？垃圾桶放在哪里还要问？要不你直接套在我头上好吗？啊！你不早说。又在这玩手机。我等会就去写作业。你别写了，你这作业我帮你写，你的学我帮你上。赶紧写，马上就要开学了。妈妈，我想买这个玩具。家里有玩具你还买？你以为钱是大风刮来的？要不你把我给卖了？哎呦我的妈！又在写作业，以后考上大学怎么办？让你学，让你学，让你学，让你学。敢在手机壳里面藏卷子，
玩了2天了还是青铜，今天晚上必须上王者。手机这么卡怎么玩？来，给你换了个新的。喂，吴老师，给你添麻烦了，太不像话了。上课别的同学都在下面睡觉，只有你一个人提起剧组发言。明天老师要请我到办公室喝茶了。看一下你设了几点的闹钟？7点。明天也想去早读啊？闹钟没收了，明天不准早起。谁让你看书的？做噩梦了？我也学习，我现在每天都在学习。小朋友，快救救我！有坏人要打我！姐姐，快跟我走！姐姐，走！不好，电梯坏了！姐姐，那我们走楼梯吧。姐姐，我们还是赶紧报警吧。小朋友，今天谢谢你啊。但是姐姐手机刚好没电了。嘘，后面有人。啊，小朋友，你不要吓我。9楼的开关灯一直亮着，说明那一层一直有人。电梯也被卡在了9楼，很有可能是故意的，目的就是让我们走楼梯。那我们怎么办？姐姐，跟着我，快跑！小朋友，快开门！你干嘛？我还没进去呢。姐姐，你别演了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也是坏人。哼！哼，臭小子，你现在跑不掉了吧？糟了，志成有危险！叔叔，我爸爸妈妈马上就回来了，而且这里发生的一切他们都知道。臭小子，你竟然敢阴我！这里发生的一切，我妈妈都发到警察叔叔那里了。你警察叔叔马上就来了，你们肯定跑不掉的。是吗？那是他们警察来得快，还是我这棍子快啊？快走，警察来了！我是小陈哥，喜欢我记得关注我哟。暑假带娃，郊外玩虽惬意，风险却藏在细节里，稍不留神就可能出岔子。哎，美女，你见过这个孩子吗？我跟我家小孩走散了，我急死了。没见过啊，多大了？穿啥颜色的衣服啊？5岁了，穿白色 T 恤。哎，志成呢？哎，你是不是见过我家小孩？哎，放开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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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赶紧给我走！哎，你是不是见过我家？快放开我的小孩！
哎呀！志晨，没事吧？刚才好险啊！没事的，妈妈，还好刚才跑得快。你看我买的这鞋多给力，穿上一点都不压脚，跑起来都轻快多了。刚才那土路坑坑洼洼的，换双滑的鞋早摔了，就连蹭着树跑都没被刮破。这款乔丹儿童山林 2.0 专业越野跑鞋，抓地又稳，还特别的结实，真的是派上大用场了。还得是妈妈会选。小朋友们，暑假外出游玩时，记住这几点。